恩师病逝，智慧话冇佢，我冇今日。佢嘅离开，劝众人都好唔开心。智慧就是其中一位，他说过自己有今日成就，第一个要多谢刘家良。当年是刘师傅带他入行，没有这位恩师就没有今日的他。昨天身在台湾的智慧接受媒体访问时都难掩伤感，他还大赞恩师生前很有义气，很值得人尊敬，是大师中的大师。而刘师傅外徒小红姐就说得知死讯一刻很震惊。我话冇联络好耐啊，佢呢十几年都好少同我哋成班联络嘅。邵氏影星白彪回忆当年同刘师傅合作拍七剑，好唏嘘咁大赞对手专业。天山嗰度好冻，佢着埋可能着埋潜水衣都顶唔顺，有一镜头定要佢喺水飙出嚟睇住佢样。就喺嗰个时候，可能系感染咗少少肺炎。他印象中刘师傅豪迈不拘小节，